有现在我们会里面有一个资料，刚才你们讲没错中华民国98年7月的124页。对，那120页有一些是数字的。可是那个是旧的啊。就是去年的绩效报告。那可不可以按照今年上半年的结算结果，把这个表做出来给我们，这样就好了？你可以吧？可以。好，那个丽敏，这样有没有困难？就是说根据现在你这个表，对，各位要清楚啊。就这个表说现在的假设是新出来资料，是根据我们报出来的9年中小部门的绩效报告，那个只是归类上还是根据那个归类，那资料更新而已。所以它的前提条件是这样。可以，没问题。所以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条件说，我们只是一个粗略的 ，OK， 或是他报来的，或者他真正的交易的，假如他是在交易，那个资料是不是中间可能会有些出入，是一定的哈。所以这个部分 ，OK， 按照这个表的定义，然后给我们用到6月份的。对，用那个表的定义。比过他在今天采取采购这个购并行动之前的一个这个现实的呈现。对，你现在那它购并之后，它会产生什么样的效果？前面有公平法高民党，后面又有你的实质审查，那看你实质审查结果，认不认定它是32%？我看一下，它对我们这边定的是22、23啊，97年底。要知道6月份的数字就好了。对啊。刚刚要不东西不给。那个丽萍，这样有没有困难？那个如果是副主委只是说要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就是说看6月份的资料。对。其实也是跟各位查法一样的，查法上去。那个就这样好了。对。我看记者先生了解很多人，我们找一个，我们帮他算一下。谢谢。第一个说根据，现在我再讲一遍根据原来的97年的这个报告那样的为主来计算那中间一定会有跟现阶段会有出入，因为实际的它的这个交易情形或者各方面并没有很清楚，所以也只能按照这个资料来做一个资料的更新而已。所以如果你们拿到这个资料的时候在报告的时候的前提条件要写得很清楚这个资料是这个样。现在看起来97年底，其实我看其实应该不会变化很大因为都是97年底的资料。现在98年9月，所以应该不会差太大所以如果看这个资料，你们都知道124页的话，改过是22.39，中价20，台湾光是13.4嘛，台部10，台湾光电将近6，那其他的波动系统就独立系统的大概有26%所以总订户数是4885309户。那个有利民科长把这个资料他规整以后，送给这个记者先生小姐谢谢。OK， 谢谢。另外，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既然我们将来要进入实质审查程序对，它的这样一个合并是不是有违反对于这个市场出现管理状况的管理？那所谓的实质审查，它可能包括的范围跟内容，或者是你的实质是到什么地步？不让你了解。这个不让你了解。它通常是通过资料送来嘛，对不对？送到业管单位来，然后我们按照我们的相关的审查程序嘛然后来进行审议。那甚至作为我们有一些有一个小组在做，就是类似换照或者其他的工作小组在进行相关的这个作业。因为我们要谈到实质审查，我们总是要交代一下主管机关要审查些什么，它的项目说明。这个部分还是我们要分2个部分来看首先就是说，针对它牵涉到的油光法的部分跟卫光法，还有电信法的部分。那就外资的部分来看，电信的部分，因为它有5.9多的15.5的这个部分库藏股拨给凯擘嘛，那凯擘这个当中的外资的比例，就台科大本身如果这样的转移，外资本身的49%到60%，直接不得超过49%，间接加总不能超过60%的这个规定，我们还是会去检视。那在
油管法的部分，油管法21条的部分，就区域的部分，它的系统数不能超过1/3，然后订户的总户数也不能超过1/3，这个部分我们大概也都会去做检视哈。那另外卫管法的外资的比例的1/2哈，50%，我想这个在油管法、卫管法明文有数字、有相关的规定的部分，还有牵涉到关系企业的定义，会回归到公司法的这一块，我们也都会去实质的去检视。好，我想这个部分这个是属于业管单位在依照电信法、油管法、卫管法，在整个购买的这个相关的条文上面，我们都会一一去检视。那至于政策的部分，我想委员会会针对这个部分，我从业管单位提供的相关的检视的资料，由委员会整体去考量。程序上的处理应该也在委员会会做处理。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当然这个又是一个很明显的这个，就是汇流下的一个很大的一步，因为它从一个这个手机的系统商，同时跨国有线电视加上频道的，可能还包含频道的部分，就是说这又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业者在汇流上面的一个限制。那当然，因为汇流管理上，我们目前法令的修法进度并不及于业者的商业行为的数字。那在这个部分，就是有什么政策作为或者想法，对于业者这么大的这种汇流操作，它的功效一定很可观。但是对消费者、使用者端来讲，他也会面对某种程度的被垄断，或者是内容被限制。那这些东西有什么样的政策想法？你不知道等在业者后面多久就想到这样子的，因为业者速度真的比你们快。当然，这个产业，我自己教产业当然很清楚。业者就是产业当中的厂商的速度，通常来讲速度会快于这个主管机关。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这就是讲说，我们可以从一个整体来看。那由于一个政府来看，那政府事实上我们知道有4大的落后啊，像认知的落后。说事实上事情已经发展到这个程度，科技已经发展到这个程度，那等到政府部门资金收到，你有可能它已经搞到前面去了哈，这叫做认知的落后。那认知的落后之后，那你必须要去立法，假设你要去修改它，就立法。可是立法在一个民主社会通常都蛮冗长的，因为牵涉到一定的这个所谓的行政程序的各方面的这个部分，所以蛮冗长的啊。那除了说这是刚刚讲到第一个是认知落后，下面第二个对不起，我稍微跳到前面，这是政策上的落后啊，所以要决定要怎么样去应对这个新的情势出现，所以政府在政策上会比较落后，因为它要广收资料，然后去做 discuss 诸如此类。好，完了之后要去立法，它有一定的程序，还要送到各个立法机关去立法。那各个立法机关的相对的这些委员可能会有不同的这个认知，所以立法上的第3个落后，第4个落后就是什么？就是执行的落后啊！立法出来以后，你花一段时间你才去执行它，啊，那执行的落后。第5个落后是什么？绩效的落后。所以基本上政府机关它基本上有这5个落后啊，这类啊，所以过去有些案子就可以看到说，比如说某特别的灾害发生，或者是瘟疫发生或疾病发生，等到它发生以后才知道啊，叫口蹄疫啊才知道以后你才要开始去决定要怎么去处理。可是要处理这个立法干嘛弄出来以后啊，口蹄疫已经不见了啊，口蹄疫已经解决了，所以就会有类似那样的情况啊。所以我们知道说科技的进步，像电子资讯传播这些科技的进步呢，当然在这里面，业者是比 NCC 比主管机关要更清楚，因为它采用最新的技术，各方面当然在这里面主管机关相对来讲是比业者要落后，这是毫无问题的啊。这是我首先要说明的，这是情势
任何一个国家都是这个样子，不是只有在台湾啊，任何的国家都是如此。那么至于说你刚刚谈的这个会理的部分，那2届委员一上任的时候，我们就在着手要把相关的几个法案从最快的速度来把它修法。那修方法的部分呢，其实在委员会在诸位的组织之下，也进行了10几次的这个会议的讨论。现阶段来讲，也大概经过委员几次的相互的讨论主要的政策方向大概也都比较清楚了所以也比较能够清楚出来。所以在这里面，刚刚这个谈到的这些法令或者是任何的施政的这个部分相信在未来会很快会很快的会去推动，当然要送到行政院送到立法院去，可能也要花一段我刚才讲的这个时间。